六聊世界，每日都更新。大家好，我是六，今天要来看沙漠之王五的比赛。那这次的对手是 Viper 队长 Balance，是蒙古打 WP2。那由于 CM 模拟器已经不能观看 DLC 这个罗马凯旋归来的这个版本，以前的版本的影片了。那由于沙漠之王五还是在上个版本的东西，所以我已经回归到上个版本，但是 CM 模拟器却不能了，所以我就只能用游戏原版的画面了来跟大家播报了。这次我们来就用游戏内建的这个观看能力来解释那 WP2 呢是每升级一个时代时会得到200木头，那这200木头比较小看，可能一般选手、一般新手可能会觉得这200木头有跟没有一样，但其实多这200木头就可以让他多撒一点田，或是多盖一个军营，或是攀科技，都是对他来说是一个强大的加成。因为你只要记得在世纪帝国里面增加肉跟木头就等于是增加经济了。那黄金上来说也是啊，但是你黄金还要拿去买卖食物跟木头，会有点小亏啊。所以直接给你木材或肉的话是最好的啊。那渔夫跟渔船的携带量是15，根本是两倍的概念了。所以在阿拉伯来说，他这个能力可以直接无视哦，原来阿拉伯根本没法捕鱼啊，而且也没法盖渔船。那再来就是他的军营科技呢，费用减 50%， 所以他的剑兵勇士升级是非常便宜的，只要375跟175黄金而已，很省的啊。而且还有这些软甲技术、护卫技术，都是半价的，非常便宜。看，只要50肉、50金、50肉，护卫技术50肉，攻击38、38啊，骑兵升级也只要150、300啊。所以他走的这个强弩啊、骑兵路线，双剑兵勇士是很顺畅的一个路线的。那再来就是打这个精锐相公，相公的话是后期他的精锐的单位，因为他的矛兵与相公的攻击速度会提升 25%。所以后期打强弩、战矛、相弓或者是双手剑兵勇士都是很强大的，而且他的双手剑兵跟这个步兵跟骑兵都可以无视装甲，所以他的轻骑兵会比较弱一点，所以没有品种啊，也没有跑速哦，所以轻骑兵用起来会比较弱一点。但是他这个大象医疗队可以每分钟回复30滴血，我觉得如果你打相弓的话，这个医疗队可以稍微点一下，那如果你是打大象的话，可以其实不用点，因为你大象通常不会打到后期。好，那他还有这个工程轻木材减费用减免 33% 哦，所以就很适合打 WP 图上职城的时候也打这个攻城战术，就是前置升头战术，其实也是蛮好用的。而且他升时代又可以加200木，所以升头战术对他来说其实也是不弱的选择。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对手，对手是这个 Balance。那 Balance 的话，最近我们的影片蛮常出现蒙古，那没想到在这个赛事里面也出现了。那蒙古其实一直来都是不弱的文明，毕竟他前期封建时代。这个肉马也是蛮反的，但是他到了这个后期还是比较夸张一点，这个草原骑兵血量可以高达100多滴血啊，这个大肉马也是我记得好像也快到100滴吧，还是有超过，反正就是各种强，而且他这个打猎效率也非常好，所以前期很适合出棒棒开局骚扰啊，还有出这个极限肉马啊去弄人家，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那后期也可以打这个蒙古突击，那我们最近的影片有看到蒙古突击内战这个蒙古突击内战打重装马弓的话，打一般的马弓的话，是蒙古突击有相当大的优势的。所以我觉得，如果你真的玩蒙古的话，尽可能的不要打一般马弓去打这个蒙古突击是更实际一点的东西好，再来就是后期这个早研机这个也算是演习之前有观众纠正我，他应该是翻译错误工程器制造所单位提升移动速度 50%， 这个效果可以让他的冲车跑得非常快，而且还有这个投石车也是所以对方的工兵啊、投车高速前进、撞烂跟投烂都是一个蛮强大的一个能力后期还有这个团队加成，这个团队加成也可以不能忽视的能力因为你看前期这个视野就这么广，所以可以让他早期让这个地图探得很快，而且也可以探到一些不该探的东西让对方的一个早期的进攻或者是常见植物的东西很容易被发现，而且更容易抓到对方的僧侣。所以蒙古来说算是不弱的文明，但是他就是前期经济比较好一点，但是到了城堡时代、封建时代甚至这个帝王时代，经济都不会比对手还要好，通常是这样子。好，那这边看到两只棒棒跟一只刺猴，好，直接要来骚扰。那我们之前影片就有讲到，通常打两棒棒就不会打到这个装甲步兵了，所以这边蒙古应该是选择一个开农转步兵，转工兵讲错，不步兵，他都已经打步兵还转步兵，啊，转步弓了，刚想讲。好，这里有围好所以他其实打不到。看这里其实有一个木墙在后面了，好，点到了看这里有个木墙。
那为什么我不用原版的原版的内建观战来播报也是有一些功能哦，在观看来说的话其实不太方便哦，像一些数值啊或者两方的这个单位啊资源量啊杀敌数这些要看的话其实不太好看啊，看这个还要自己切，现在有多少单位啊，然后军事分数、村民击杀，好，这边击杀之后看到这个军队杀敌数，它不会分个别显示哦，村民数跟被击杀的村民数跟被击杀的单位数，所以播报起来会比较麻烦一点，需要思考一下啊，有时候漏看地方的话就很难去再做解释了，所以平常就是不会用这个模式播报，所以自然就不会有这个内建的解释可以看了，只能我额外再后置上去而已。那民兵这边果然没打到任何东西，直接撤退了。那打我 P 图这边可能要赶快先上到城堡时代，才可以打出他应有的优势。但其实打我 P 图在城堡时代出血算是比较弱的一个 时段，因为通常如果前面不会打强攻的话，后面也不会打，所以我觉得 Viper 这一场很有可能是一个打开农的，不太会去打这个强攻路线。强攻路线的话应该是要下双射箭场才对，但是它只有单射箭场，所以并不会有这种打太过头的一个问题，应该照用你的语言来说应该是上头吧，就不会有这种上头一直按兵一直爽，然后导致自己升级失败然后落后对手的一个状况。 Viper 不太可能会出现这种失误。好，我们这边稍微加速一下，这边小打小闹。好，这边换掉一支工兵，残血的伺候应该要被后面的落马追到。好，这边自己的民兵卡一下，哇、哦，这边民兵输出到两棒，很赚。好，这边毛兵可以打到一刀，砍到了，砍到了。好，那这边工兵哦，看到左边有大量的毛兵在这边想要用棒棒去引诱 Viper 到左边，然后工兵去右边，但 Viper 好像感觉到了什么哦，突然觉得右边凉凉的，赶快把自己的毛兵派到右边哦。好，边我没有拍到右边，稍微到这个高地防守，然后右边这里稍微围一下。好，那没意外的话，两边都要上到城堡时代才继续打了。那也不一定哦，因为毕竟蒙古啊，他这边强势，我们刚刚说过要出这个蒙古突击才会强，所以很有可能哦，蒙古也是上城堡时代开农，跟 Viper 一样啊。我们这边先看一下身边升时代的一个速度。好，这边斑斓石已经点下城堡时代 ，Viper 应该是更早点了嘛？哎，居然还没点。哇，居然是斑斓石先点了啊！这边围太大了啊，难怪啊。我们之前影片也一直讲过，这个如果你围太大的话，通常经济会跟不上对手，这个就是很明显的示范。好，那由蒙古这边先上到了这个城堡时代。好，城堡时代这边有打工兵吗？没有，工兵只有两只。射箭场这边要升弩兵吗？也没有啊。这边是要看斑斓石的视野才对啊。好，这边工兵过去。好，这边没有打奴兵，好，是打这个骑士开。那他这个骑士开，我觉得有点尴尬，因为他没有第一时间在封建时代的时候先补一个马厩，他是要上城堡时代才补，就代表说你骑士第一时间出来时间会比较慢一点，至少这边要等到三只哦。那我们之前也有讲过，就是因为改版的关系哦，造成这个草原骑兵有多易远防的关系，所以现在蒙古也很适合打草原骑兵啊。那我们有说过，比较适合搭配骑士加草原骑兵的打法啊。那这边巴拉斯做了一个很漂亮的示范哦。如果要打完草原骑兵的话，就是这样混兵哦。啊，骑士加上这个草原骑兵哦，两种都出会更好一点。因为骑士的防御还是比这个草原骑兵更弹一点哦。虽然血量来说的话，其实差不多。你看120滴血跟98滴血，差了大概快要在22滴血哈。就差一个品种的血量而已，其实没有差非常多。啊，看这边多一防之后，草原骑兵很能用啊，好坦啊，工兵连一直都杀不掉哈、啊。好，而且草原骑兵还有这多一攻射程，所以搭配骑士跟骆驼打起啊，尤其是打对方马弩的时候，你前面骆驼坦，后面又草原骑兵在输出啊。蒙古这个打法是城堡时代非常强势的一个能力啊。而且草原骑兵也比较不怕对方僧侣做招降动作，你就算被招走也是损失40金而不是75金哦，这个就是有点被抵消掉的感觉，你只能赚到40金而不是75金，这个差一倍，黄金数差一倍差蛮多的。大家赶快再改一下啊。好， TC 盖好先收身。好，但依旧还是被 TC 射到还是有伤害的，这个二房赶快点。好，这边再捅反制一下。好，
草原骑兵在这边这个时代是非常烦人的一个东西啊。出僧侣效果没那么好，但是还是得出就是了。而且很容易遭到一只僧侣就会倒，而且还不一定遭到啊，还是遭到了。好，这就是草原骑兵城堡时代最可怕的地方，直接插烂，一直捅一直爽。他就不管，我就捅啊。好，这边再继续按僧侣，你看这边僧侣只遭到一只，只赚40金。跟60肉吧，哦，记得是60肉的样子，还是80肉？看一下啊，哦，70肉在中间值，我是觉得没有很赚啊。你招到一只，你看还不一定招得到啊。这就是草原骑兵最厉害的地方，便宜，然后又很大的机会让对手僧侣招不到，毕竟自己多一共射程，可以及时的对对方的僧侣造成伤害啊。好，白河这边陷入了窘境哦。结果是由蒙古这边打伸头战术吗？前面还在盖一个修道院吗？但应该不会啊，因为大陆皮图是一个不会有马的单位的这个文明的，因为他连骑士都没有，所以僧侣可能真的没那么必要出。最有可能是对方会出这个斥候，但我觉得为了要针对僧侣去出斥候，好像没有什么太大意义，不如就全出工兵吧啊，这个奴兵全按。但其实白河现在的重点并不是要出兵打架啊，现在这边是要开农啊，这边很明显 3TC 开农起来。那我们这边看巴兰斯家的经济啊，他这边应该是开不下任何一台 TC 的啊，因为他 TC 要开的话是需要大量木头啊，前面投资了工程器制造所跟投资车两台，这个木头消耗已经非常贵了。那这边其实对 Viper 就有优势哦，只要 Viper 再争取更多时间哦，优势他就会越来越有优势哦，对方经济只会越来越差，不可能越来越好。好，这边果然还是下一个僧侣哦，这应该是要捡生物用的，或者是要来点这个救赎思想的，可是我记得他没有吧？对啊，他没有，蒙古人没有救赎思想。然后这边有个叉叉啊。因为这个救赎思想是僧侣国的一个标志性的科技哦，通常蒙古这种宗教信仰并不是非常强的文明哦，通常都是没有救赎思想这个科技啊，可能只是单纯要补血而已吧。因为这有两只残血的草原骑兵哦，那大家去捡生物其实蛮适合的。好，现在有这个地图控制的效果，因为它这些草原骑兵优势很大，现在到处捡生物补下血。好，先把这两个建筑物拆掉之后，方便进攻。好，主上家补一个。好，这边可以收村，收建兵，有没有？收这个奴兵，这个偷车就找不到。这边拿一桶钢来修，继续射。哇，哦呦呦呦，出来被砸。好，补一下补一下。好，这里一定要出个偷车防守。这里一定要秀一下这个偷车哦。啊，但有这个有一台偷车在砸这个地板，没有砸到完全砸到这个 TC 的血量，有点小亏啊。这边是看到放弃这个 TC， 后面还有金矿哦，后面有金矿的话才可以救命哦。啊，这里有挖石头，啊，其实还行。哦，右边眼睛在外面了。哇 ，Viper 是不是要断金啊？看到 Viper 的经济，哇 ，Viper 真的断金嘞！哇，没有黄金 ，Viper 很难受，现在出投射只能靠买卖，而且自己被拆到一个 TC 哦，经济有点差，你要靠个四级哦，补一个四级。然后在外面偷挖一个黄金，那巴朗斯这边不知道会不会注意到，可能哦，他可能有意识到，你主金被控的话，应该不可能再挖了，这边再去继续打副金会比较好。这个电塔起的有点慢，好，但防空电塔的攻击很高，7+2，9攻的伤害，打一下头车会有3滴血。然后在收村加入箭矢伤害，其实蛮可观的。好，开始有黄金，慢慢补起来。头车先按一台，但是在左边这边啊，现在往右侧。但巴拉斯这边也没有照镜啊，他也是直接出了这些军队之后，头车是按的有点多啊。其实他头车按个两台或三台就差不多，我就觉得可以开始弄了。他这边按到五台啊，让他这边 TC 开的有点困难，只能开双 TC 吧。第三个要晚点啊，对。好，第三个开的非常晚 ，Viper 已经实质上开了第四个 TC 了啊。
好，但是这边砸掉非常多建筑物，其实对巴朗斯来说还是蛮赚的。然后这边可以赚到非常多的木头，好，房子也多砸一点，让 Viper 有几率性的卡村。你看这边 Viper 的房子数其实不太够了，只剩下100的房屋人口。好，这边要稍微撤一下。好，左边这里分了一队草原骑兵哦，这边要打左侧啊，分两队攻击。但我觉得前线的修道院可能要赶快把这个生物搬走，赶快搬到家里后方的修道院，因为大卫前线可能被 Viper 反推就会很麻烦，你的生物有可能会被 Viper 全部捡走，这样你到了后期可能就会很难打。好 ，Viper 有五生物，怎么输？哦，不对，现在大家都捡四生物了，大家怕捡五生物会被毒奶，五圣物诅咒啊，谁捡五圣树什么输，然后就输了。好，最近很常看到捡五圣物的人都输了啊，还是其实职业选手们也是蛮相信这个玄学的，然后故意只捡四个圣物，第五圣物想捡啊，巴拉斯该不会也是这样想？很有可能。好，巴拉斯这边直接往左走啊，没有打算要来前压。好，大型箭塔三根直接守住这块金哦，因为这块金守不住的话，真的就没救了。五台头车压力真的蛮大的。好，但这边 Viper 有高地优势哦，这边可以一出来先投掉一台。哇，一出来投两台吗？哦，另外一台残血八滴，一下剩下八滴。好 ，Viper 这边分数稍微小小落后，但这还赚了一台头车，让巴拉斯进攻会变得更小心一点。但其实他这边草原骑兵一上来嘟是可以嘟得掉，只是因为我们这边上帝视角的关系哦。虽然 Viper 后面还是有僧侣可以去招对方草原骑兵，但硬嘟的话也是可以换掉的。但巴兰斯并没有想要硬嘟，他这边打得非常保守。Viper 这边是早早就点下了帝王时代，稍微加速一下。好，这边可能来秀抽操作。好，并没有。好，继续加速，继续加速。看来两边要来打大后期了。好，下方这边看一下 ，Viper 这边慢慢走了出去。这边头车想要秀 Viper 的工兵，但 Viper 没有被秀到，直接拉走。好，这边盖一栋城堡来守护一下修道院。看来巴兰斯要来死守这边了。如果中间被攻下来的话，巴兰斯是不是想要投降的意思啊？好，看起来有点像。好，巴兰斯这边直接全境封锁概念，到处都是他的建筑物。一出去门口就看到对手建筑在门口，压力会很大。好 ，Viper 这边上到了帝王时代，强弩工会制度点下，这个工会制度点的有点微妙，这个应该不用那么早点哎。当然他这边先点了，不知道为什么，他可能怕断金吧。因为这块金快吃完了，然后自己的冶金附近是在外面吗？对，在这边。对，好，家里还有一个主金也吃不太干净啊，这个也是有点危险。可以拉两只村民想要去偷拆人家头车，拆得掉吗？好 ，Viper 的村民数来到113村，那这边先优先升级掉疾病的升级，然后再配上强弩。好，那巴拉斯没意外的话，应该会打蒙古图记哦。蒙古图记是非常强大的单位，但是他也升到了帝王时代，先造一台巨型投石机，想来拆除作业了。这里有非常多的违建啊。好，先拆箭塔。哎，投车，哎，砸自个人是什么概念？砸一发好不好？再砸一发，再砸一发，谢谢。然后表示，哎呦，一支枪兵换一台巨头，赚烂了。这个是内鬼投石车啊！哦，已经升级好中投了。哎 ，Viper 就是很会利用这种小细节的人，利用对方投石车砸到对方巨头，很赚啊。好，但这边又架起一台巨型投石机。那 Viper 这边一定要用火炮去反制对手的中投，不太可能用七骑兵鸟去解。虽然七骑兵也是可以啦，但是就是造价昂贵，不太适合。好，这边想要直接强攻点吗？单手投车哦 ，Viper 这边很极限。好，右边这边还在升级，盖更多房子有点卡人口。好，在这边慢慢杀出去，骑兵有点在乱走。有点微妙，有点微妙。这边是硬戳老头，但感觉不太妙啊。送光。
好 ，Viper 这边中间倒了一大堆，这是什么画面？不对啊啊！这里有城堡啊，怎么就直接往前走，然后送光这些强弩？我刚想到奇怪，怎么那一排黄黄东西不见了？果然一看哦，倒了一片了。哇 ，Viper 这边损失大量强弩，当时有机会咯。这边投石车给 Viper 的压力非常大。那打鲁皮图也没有救赎思想，打这个中腿不好打，只能真的靠火炮啊，不然就是要弄更多，转出一些步兵来打，不然就是直上骑兵无支钢啊，另外一种选择。怎么感觉这边先升骑兵有点落入对手陷阱的感觉？难道是陷阱题？好，这边砸哦，中世纪陨石术就是看起来特别痛。OK， 这边再盖一栋城堡，继续强力封锁。好，这边贴进来，头车不能乱砸，这边只要头车一砸下去，自己的头车就会被砸烂，所以再也不敢回头打这些骑兵，但是不是要被戳掉几台？看来这边骑兵硬戳还是有效果的。好，想要砸火炮，但火炮没有死，剩18滴血。好，这边更多骑兵走了过来。好，那如果是这样直接放着给他去打的话，那 Viper 就有机会戳到这些工程器咯，虽然要吃到这个箭塔这个城堡伤害是有点痛的，但至少可以把投射解掉，让压力小一点是蛮赚的。 OK， 投射全部解光， Viper 这边打得非常漂亮，骑兵屌解，哇，数量够多，果然用数量碾压过去了。好，那巴拉斯这边觉得很无奈，哎，这个头车这一坨被送掉。好，火炮这边要赶快跑，这边火炮是想要脱离头车伤害，哇，还是换掉了。哇，一个演习头车多么恐怖啊，跑移动速度太快了，好，随时都有机会可以反制火炮的。因为本身蒙古是没有火炮的文明，所以打起来就会比较绑手绑脚。但是如果有这个演习科技的话，投石车哦，升级完之后还是可以有机会哦打到这个火炮的。好，这边投石车在乱砸，但我觉得他这里目标应该是要赶快把蒙古突击升到精锐哦，把这个蒙古的科技点到最满。当然如果点到最满的话，打到 P 图就很轻松了，因为他这边只要出大量的战矛兵，而且有攻速加成，对巴菲来说其实打蒙古突击他是比较轻松一点的。但对方有出投石车的情况下，战矛兵也不能按太多，应该说可以安太多，但是就是要控，不然很容易被这个头车砸烂。好，这里一只蒙古突击到处追村民。好 ，Viper 这边直接拆掉这栋城堡，没问题。好，头车没控好，走了出去，被射掉。没射掉，再一发中了，单刀血 OP。好，头车。OK， 出来。好，麦克慢慢推了出来，投石车蒙图技数量慢慢憋了起来。但是我刚说砸烂就是这样子，哎呀，好痛啊！好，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个蒙古，他其实补弱了，但是后期就是真的比较难玩。也不是后期，就是他真的需要用大量黄金兵去打哈，没有黄金兵打的时候，蒙古就会显得比较弱一点。但这边其实蒙古可以转一些肉嘛，或是草原骑兵来打，但我觉得这个情况下不太适合出草原骑兵了啊，直接出这个肉马会比较好一点，因为你现在需要大量黄金哦去支持出中投跟蒙古突击，黄金全部留给这两个单位就好了啊，剩下全部出肉马啊去打后面的战矛兵啊，或是抓这个火炮。其价值是比较高一点的哈，火炮再砸一发，哎呦没砸到，这个火炮没有预判成功，这边再砸一个残血，这边散开，虽然砸到两只骑兵，但骑兵快要跟上来，但跑速非常快速，骑兵有点快跟不上的感觉，蒙古突击直接输出，但可以说这些骑兵没有问题，因为蒙古突击关系，所以根本打不到后面，直接砸掉后面的战矛兵，效果非常好。好，那这边巴兰斯的节奏慢慢掌握回来，但是右侧这边巴兰斯想要来挖金矿，但这边直接看到对手，这边怎么这么多人在偷啊？
好，直接把这个金矿给夺回来。好，白花这边开始多线哦。这个无质钢有点了吗？大家来 check 一下，看有没有点这个无质钢啊。原版的好处就知道可以有没有点了啊，还没有点。OK， 这个600金还是蛮贵的。好，现在200人口状况，白花这边可以很快的去打出一些优势来。这边还是由 Balance 哦拿到比较多的击杀，原 Viper 这边都是垃圾兵居多， Balance 这边都是精英兵哦。哎呀 ，Viper 杀102个单位啊，这个包含蒙古突骑跟中型投石车哦，还有里面村民那些的，村民直接被戳哦，用垃圾兵去骚扰，相当狠。啊，这个还快进了，快要逼到了。好，现在 Balance 这边死守中间这块领域哦。这边老头继续骚扰，头车要来砸一发大碗的了。好，但这边火炮控的很不错，换了三台头车，大量战矛换三台头车不亏。好，这根城堡进起来，把这个金抢回来，对 Viper 来说非常有利。果然有火炮还是比较好秀对方的、啊。头车终究是打不过火炮的，如果打得过，肯定就是对方不会玩火炮，够菜。我只能这样解释啊，因为有些人可能会认为，啊，我玩头车还是可以打赢火炮，为什么？原因就是因为，就是这样子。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解释，有时候观众留言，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回，直接回得太说他菜好像也不太好，说。怎么讲都有点怪怪的，但这很明显了，真的会玩火炮的人哦，你出头车是没有用的，只能会被修烂，尤其是 Viper 这种等级，呜、哦，痛！那这边还是没有转出肉嘛，可能是家里农田被骚扰吧。Viper 这边用少量的骑兵跟战矛兵，直接把 Balance 的经济给戳烂了。啊，经济现在非常惨，我们来看一下 Balance， Balance 村民数只差19，有很多村民哦，是没办法好好农田的。哎呦，这边砸到，哎呦，我刚想这个砸到一发可能会倒，结果没有。好，蒙古突骑这边可以上前点哦，先点火炮。啊，这边不敢直接点吗？我想说他都已经上来进入城堡射程范围内了，居然没有先点火炮，反正先点巨头，然后就自己损失大量蒙古突骑。完蛋，巴兰斯这边还能继续打吗？应该可以砸掉，砸一发。OK， 但他自己的中头也要爆了，果然，血量被拉回来，没爆，哇，这个是我就心态炸裂了，整坨的蒙古土鸡送掉，中头也被解光，战矛兵攻速又快，大罗皮图直接屌扛蒙古，右边这边骑兵，哦，这边还出边剑兵来打，啊，什么兵都有了，白河这边直接开启了无双模式，各种骚扰。或者是 Viper 拿手的自习室骚扰，正面跟你打，我侧面也跟你闹。好，边剑兵直接开边。好，这边巴兰斯直接撤退到了后方。左边到处一直都有兵啊，怎么到处都有 Viper 的骑兵、垃圾兵在骚扰啊？怎么玩 WP 都玩起来像拜烂艇啊？到处都有垃圾兵，好强啊！这个打法。好，边剑兵直接无情开边，然后巴兰斯打错了舅舅，果然啊，这个结局跟我想差不多。Viper 果然是防守反击第一人啊，先前期哦各种防御开农，农起来对方巴兰斯强军是打不进去，然后直接被 Viper 农起来反打一波。那我觉得巴兰斯这边比较可惜的是，他没有继续深入哦，拆掉 Viper 的后面的 TC 哦。他刚起出这么多投资车的情况下，其实可以打的。那是因为他刚没有打晕，主要是因为左边有这个工程器制造所。如果他这边打进去的话，很容易被高地的投资车打回去优势来。所以他这边是想要把这边左边建筑全部拆光之后再往前，好，再继续深入对方敌意的。那本来右边他也是想要拆啊，但右边这边有三根金塔，所以他拆不掉。然后后面又补下了个 BK 之后，这边右侧又变得更难攻了一点，所以第一时间没有掌握住这个拆对方 TC 的时间，所以造成巴兰斯前期的工程出现了延误，不然其实应该更早一点应该可以把 Viper 这个第二个 TC 给拆掉，他第一个 TC 在这边嘛，在守护主境，当然这个 BK 确实让对手感到非常大压力，还刻意拉了几台投射过来砸这个 BK，结果还是被秀到了，白婆一出来一个投射，直接砸到两台投射，一台直接被砸爆，另一台残血。
都是相当细节的一个心理战。所以有时候如果你跟会玩的人打的时候，这种心理战你是更需要做的，就是你要需要在高地盖个 BK 哦，可以让对手压力非常大。那其实，在新手对战的时候，新手根本不会管你是不是高地了，反正我就砸就对了啊。其实有时候直接砸反而是更好的选择。好，那么来看一下双方经济。好，经济是由 Viper 拿下了非常多的不错的这个15个木头。好，基本上15个木头只要领先的话，就代表说他的经济是非常好的。那来看一下这个圣物，这个太久没有看了，圣物要怎么看？好，这里圣物产出2300黄金，而且是拿到三个圣物 ，Viper 是拿到一个，所以他也不是四圣物哦，这种迷信的。然后结果巴兰石这边超浓，浓到174村，然后结果 Viper 这边一骚扰，直接降到剩100多村而已，还是他有自低村民是有可能。不过看起来巴兰石这边的打法虽然非常强势哦，蒙古图记加投射哦，花了非常多的黄金哦，而且石头也是挖了非常多盖城堡。但他这个打法确实哦，对付2000分左右的玩家是绰绰有余，但是对方 Viper 好像并不是这么好用的感觉、啊。如果对上我的话，我绝对是被秒杀啊！但 Viper 他这个防御实在太厉害了，直接逆转，两边上地王实在差不多啊，城堡实在是17分哦，这相当早。没想到 Viper 这边直接大力逆转，就赢得了这场比赛。好啦，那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那如果喜欢这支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那我们就下次再见了，各位，拜拜。